生容易，死容易，活下去不容易，多少的真，多少的假，多少的虚伪，虚度一世，还是无难一世，多少低等，成了人生的遗憾，多少的虚伪，成了人生的聚散，只是一场梦，随遇而安，还是拼搏一世，多少的努力，未必有价值，多少的错，未必看见生命的奇迹，多少的赌注，未必看见生命的前程，一个懂，一个错，一个失去的真，后来只是感动了自己，错也好，对也好，只是花开花落，多少遍地鳞伤，只是染红了自己的眼睛，失去了曾经的年少，喝醉以后才明白，每一个不辜负，每一个尊敬，都是自己的修养，都是生命的灵魂，给自己一个信心，给自己一个努力，改变自己的筹码，成就属于自己的未来，读懂一个人的珍惜，生命的慷慨，努力的未来，一个人还是一个相信，多少的真，多少的情，只是人心的缘，只是人情的冷，后来学会了改变，学会了成长，才知道人生没有了如果，内心世界需要阅读来成长，眼睛的世界需要内涵来分辨，唯一的真需要才华，唯一的情需要智慧，成长最后的风景，为了自己，长大了，不是吃糖的年纪，成长后，不是微笑的季节，学会了幽默，学会了放下，但是唯一放不下的是努力，还得拼命的努力，改变自己，成长自己，为了自己的成长而努力，冷暖自知的世界，学会尊重别人，人情世故的风景，学会照顾自己，世态炎凉的情怀，学会人走茶凉，学会改变心情的每一个点滴，照顾自己，天会黑，人会变，时间会造就自己，时间也会毁灭自己，所以在没有危险之前必须准备自己，在没有能力之前必须学会学习，态度决定一个人的修养，礼貌决定一个人的成长，耐力决定一个人的格局，分辨力决定一个人的善良，才华决定一个人的布局，智慧决定一个人的市场，人活一世有得有失，何必看得太重，何必看得太简单，毕竟别人不是自己，毕竟自己的路需要自己熬，别人可以离开，但是自己必须学会坚持，看重自己，看重时间，珍惜人生的每一个路口，别错过，别失去，别耽误，生命不等你我，人生没有如果，每一个改变都是因为时间，每一个成长都是因为努力，每一个瞬间都是因为执着，每一个相信都是因为巧合，后来学会了放弃，学会了内涵，舒服的命运谁也不是谁的谁，谁也不欠谁，学会礼让，学会尊敬，还有学会每一天的成长，因为时间走了，自己不能留下太多的遗憾，捍卫自己的尊严，用时间来说话，保护自己的尊严，用努力来证明，争一口气，为了明天的更好，认识更好的自己，珍惜今天的自己。往期文章推荐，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